大家好，我是小妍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快速腌腊八蒜的小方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选择大蒜要选择这种紫皮蒜，因为紫皮蒜的口感要更好。现在可以把蒜皮儿剥一下，如果大蒜比较难剥，可以用2个指头是这样一挤压，然后这个蒜皮儿就很容易剥下来。剥好之后可以放入盘中。现在可以倒入盆中，倒上清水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之后，可以晾在壁脸上晾干水分。现在大蒜已经晾干了水分，蒜瓣放在菜板上。现在可以把蒜瓣去头去尾，切成这样子就可以。切好之后，把大蒜放入碗中，上面放入1勺的食盐，1勺的白砂糖。手上可以戴上手套，把大蒜抓拌2分钟。2分钟之后，大蒜上就会裹上食盐和白砂糖。像这样子就可以。锅中倒入适量的米醋，用大火烧开，直到锅中沸腾，然后再关火，米醋煮开。现在就可以把煮好的米醋放入碗中。准备一个干净的无水无油的玻璃瓶，现在就可以把大蒜放入玻璃瓶，把剩下的米醋倒入瓶子内，用盖子密封好。可以把瓶子放在一个温暖的地方，这样腌制的会更快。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腌制了8个小时。现在可以看到大蒜已经开始变成绿色，从大蒜的两头向中间慢慢的变绿。现在再看一下，这个是整整2天的成果，蒜瓣已经变成了翠绿色。现在可以捡出来，现在腌了2天的蒜瓣，口感已经很酸脆。腊八节快到了，您可以选择这样快速的方法来腌制，效果非常的不错。好了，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谢谢您的支持，拜拜。